2024年 JFFT 我最想聽多次男歌手大獎，金獎得主冚師傅。JFFT 沒有樂壇，只有娛樂圈。何用再擔心？共你痛回憶小確幸，讚頌夏日同樣愛秋水。Give me the X, give me the O, give me the LOVE， 你跟住吧，XOXT。想和你看着那陽光，躺在那海旁，擁抱你在身旁。你說把愛漸漸放下，會走更遠。聽聞你次次開 live 都唱到4、5點喎。邊日唔係？係因為我播得太耐，邊度焗住咧？唱歌快未啊？打到啲4、5點，唱到4、5點，但其實最尾嗰10分鐘、20分鐘嘅。麻麻啲唱歌嘅。唔係我唱歌唔勁啊，因為。使勁啊！你睇下，咪邊使勁嘅啫。才發現這幸福的碎片。